今天出来抓一点蚂蚱回去喂鸟，因为今天的温度实在是太高了。刚刚我又在菜地里面摘了一个黄瓜，吃了这么多，剩下的送给他。来，我估计他平时好吃的吃多了，对黄瓜一点兴趣都没有。把这一节黄瓜挂到户外，送给野生的松鼠和野生的鸟，就挂在这里吧。我是不是跟这条蛇有缘呢？又发现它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同一条。正在睡午觉，估计。这个季节其实户外特别好玩，但是一定要小心，因为蛇特别多。现在生态环境保护的特别好，所以说野生动物啊，包括蛇这些东西啊，都没有人去捕捉了，也导致它们的数量现在越来越多。走吧，我们去山上面。刚抓几个蚂蚱，都给它吃了。每一次出来都要跟着我。找一个没有太阳的地方休息2分钟，太热了。就在这里休息了一下，就有蚂蚱主动过来送人头了。啊，又给你吃了。抓的蚂蚱全部被它给吃掉了。我的瓶子到现在一个都没有。小伙子，走吧，我们去别的地方转一下。茶园又要开始修剪茶叶了。在茶叶树上做窝的小鸟又要倒霉了。上次这个位置不是有一窝吗？过这么久应该已经出窝了。鸟窝我都看到了，这鸟肯定是已经飞走了，有这么久了。看起来也就是这2天刚刚修的，这下面都被修整过了。有人认识这是什么东西吗？我也不记得了。这里也是一个鸟窝，明显是被扯掉了。这里也有一个，也是空的。这里有一个，里面是空的。看一下有没有。什么都没发现。这里又有一个，都是空的。这棵树上面有一窝鸟，母鸟卧在里面。看一下，小鸟还在里面叫。走吧，不打扰它们。小伙子们，我捡了一个好东西。嘿嘿，这里面好多蜂蛹啊，带回去喂鸟，营养特别丰富。这个也是空的，就没见到有一个里面有小鸟或者鸟蛋的。兄弟，你这个蚂蚱要不吃的话，我们就继续往前走。躺在这里是几个意思啊？走吧。刚刚在这里捡了很多的鸟窝，但是里面都没有小鸟或者鸟蛋。这个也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，因为有的鸟可能已经飞走了，有的刚刚把鸟窝做好，还有就是别人在修的时候可能把它带走的，或者把它给丢到地上。地上都是草，它如果钻到草丛里面去，你根本都找不到。所以说他们修茶叶，我们看到的鸟窝都是空的，除非知道别人什么时候修。从明天开始，我每天都过来看一下。正要走的时候，在这里发现了一个鸟窝，里面鸟蛋都被人踩扁了。看一下地上有没有。就这一个鸟蛋，可怜死的。回家去，瓶子也搞丢了，还好捡了个这个，先给它吃一个。好肥呀，这里面的。今天你跟着我又赚大了。走，回去，不吃了。